我们分手吧。是不是在首尔有其他女朋友？住手！这是在干嘛？放开我！你放手！你涉嫌杀害崔言之，警察逮捕你。是因为我有没有证据？为什么认罪？你给我振作点！你嘴巴上说没有杀人，但你心里认定是你杀了他。杀了人之后说句对不起就行了吧？啊！金道河住在这里吗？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到12点，听见你在说谎，东森戏剧40台全台首播。